旗舰冰箱最值得买的5个型号，只要是不停产，我就一直推荐。第一个海尔475，去年要你6000多，现在呢只要3599，招牌的 EPP 超净、全空间保鲜、冷冻、智能恒温3大王牌科技啊，全给你安排到位了。完了，475的容量呢，深度给你压缩到了594，还有88升的宽幅边缝空间。想要大牌还想骑兵出柜的，这款咱必眼入。第二个荣升515，双系统双循环不稀奇，它的亮点在呢，别家冷冻区舍不得给的净味儿，它给了。这一给呢，还给了个顶级的 IDP 主动除菌，关键呢还带了负31度的深冷锁鲜和全自动制冰功能。你这配置对比外观，堪比冰箱界的吴彦祖，是又帅又能打。想要容量更大呀，看美的550，同级别罕见的双系统白色法式60厘米零线的大冰箱。美的王牌的 PID 加全净技术也给你全乎了，9分钟就能急速净味儿。这还没完啊，作为 M60 系列的机皇，更是直接把东芝那套制冰技术给你拿过来了，妥妥的6边形战士。最后啊，咱来个极具性价比的 TCL T9 Pro， 跟前面几款一样，都是俩蒸发器，但人这个变温区啊，单独一个循环系统，你蛋糕糕里头那想串味都难。冷冻区啊，还升级了负40度的深冷速冻，关键的压缩机还有10年的包修，你一套下来，配置对比价格，画家被乱杀那是没毛病。如果咱想要个带制冰的，那你再加几百块钱看看他家的冷布丁，一样是嘎嘎香。